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。今天网购的空调万能挂墙板到货了，和大家看一下和实体店买的有什么区别。这个就是今天刚到货的，万能挂墙板啊。因为我平常给他们安旧的空调比较多，老多就没有挂墙板了，所以要配一下这种万能的挂墙板。这一次我买了是50片，一共是50片，50片是25对儿，就是可以安装25台空调。为什么一下买这么多呢？因为买50片优惠力度是最大的啊。50片的话25块钱，就相当于这么一对儿啊，1块钱，1块钱一对儿啊，这个还是比较合适的。这种挂墙板是我以前也是经常用的挂墙板，这个是在实体店买的，这个是单独包装的，包装挺好的。这个价格是3块钱一个，就是比这个要贵2块钱，3块钱一对啊。这个是1块钱一对，但是外观是有区别的。大家看一下啊。长短不一样，这个略微要长一些，但是这个厚度是差不多的，厚度差不多。这个地方做工能略微好一些啊，做工。但是这种万能挂板啊，下边长了也基本没什么太大用处啊，主要是靠上面这个钩，这个钩使劲啊。钉钉的时候也是钉上面，下边一点用没有，因为下边它不带倒钩嘛，没什么用。所以买这种的话，基本也是没什么太大用处，就是额外多花钱。因为这个挂墙板本来就是免费的嘛，免费带的，所以这种挂板也是可以的啊，这强度也可以。本来一个挂机又不是太重，大约20斤左右，基本上就没有太大问题。只要钉子钉的结实的话，问题就不大。但是它两个差价是很大的啊，这个3块钱，这个1块钱，差好几倍的价钱。在这里只是和大家分享一下，如果有网友也需要这个挂板的话，不妨可以考虑一下这种啊。这个是在拼多多上买的，价钱也是很便宜的啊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击关注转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